欢迎收看由钟老师陪你教数学。那我们在上一集介绍了这个圆周角和旋切角，那在这一集要介绍一个由圆周角延伸出来的很重要很重要的知识。来看这句话，圆周上任何一点 P， 它和直径 AB 所夹出来的角，那这个角就会是圆周角，就是说我在圆周上任何任意的点了一点 P， 那这样夹出来的这个圆周角一定会是直角。可以吗？好，那这个怎么证明？这证明好简单哦。如果你上一集的知识你已经会了，那这个既然是圆周角嘛，角 P 为圆周角哦。这个角 APB 既然它是圆周角的话，那它就会是所对弧的一半嘛，也就是二分之一 AB 弧嘛。啊，既然这个是直径啊，那这个 AB 弧应该就是180嘛。证明完了，有没有那么无聊哦？把它角度求出来就好了哦。那但是我说这个非常的重要，为什么呢？因为它就衍生出一个倒过来的应用层面，就是说如果我今天给你一个圆，然后跟你说上面有一个角是直角，那其实它就隐含了说这一条会是直径。那第一个就是说它我讲什么，这一条会是直径，所以你就可以用直径的长度一半是半径。另外一个，这一条会直径代表这一条会通过圆心。那当然你不可能像我这样子随手一点就说这点是圆心，但是呢就是说你知道这条会通过圆心，你如果另外再找到另外一条它也通过圆心的话呢，两条线一交你就可以找到圆心。所以这是用来找到圆心的很重要的一个知识，我们可以利用它圆周角是90度的这一点呢，来去发现说其实 AB 这两点是直径的两端。好，那我们再来说再看一次这句话，把它润命一下，与直径 AB 两端点所夹的角 APB 一定会是直角，任何一点哦。也就是说我今天如果点在这里，那这个也是直角哦。我今天如果点在这里，那这个也是直角哦。所以你们大概会看到一个题目，就是它上面有很多这样子的点，然后问你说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那就是说这些平方全部加起来会刚好都是两个一组就会是直径，两个一组就会是直径哦。我们好像没有收录这一题哦，所以顺道介绍一下。再介绍下面这件事情，试着证明圆内接四边形两对角互补。什么叫圆内接四边形呢？圆内接四边形就是说这个四边形的四个顶点都在圆上，也就是在圆上面取四个点连出一个四边形。那这样这个四边形就是圆内接四边形。我们到后面还会有一集就是特别再介绍一下这个圆内接和圆外圆内接圆外切这样子的论的描述是怎么样判断它的意义哦。在这里先来看，如果我有一个圆内接四边形的话呢，我还要你证明说我这个四边形随便画的，可是即便我随便画，只要它四个顶点都在圆上，我现在涂粉红色的这两个角，这个和这个就一定会互补。这个证明也是有够简单，我们标一下 ABCD 对不对？角 A 是圆周角嘛，以后你这个角 A 是圆周角这句话就不用写了，角 A 是圆周角是二分之一所对弧。那同样我刚刚已经不小心画下去了，这是我的错，老师应该要怎么样留这个问题问学生，就是说角 A 是圆周角所对弧是哪里，这个动作做个几次，做到学生都已经觉得无聊了之后，你就可以不用再做了。所以它所对弧是 B 珠弧啊， B 珠弧的一半这样子啦，对不对？好，所以圆周角是所对弧的一半，那角 C 呢也会是所对弧，也是 B 珠弧，所以我们两个 B 珠弧分一下好了。
所以角 A 是二分之一的 BC 株弧，角 C 是二分之一的 BA 株弧。那所以很显而易见的，角 A 加角 C 就会是二分之一的 BC 株弧加 BA 株弧。那么有没有看到 BC 株，然后 BA 株？刚好到一圈。所以这两个一定会互补，同理可证，这两个一定会互补。那其实就是你不用同理可证，你四边形扣掉180也就剩180了，所以另外两个一定也互补。 OK， 好，来，我们来看上一集的作业里面有一题，我们一定要来先说明一下，因为也许后面的作业就会用到了。他说这里有一个圆啊，然后说如果 AB 这条弦有平行 CD 这条弦，要我们试着去证明一下，这样子所画出来的 B 珠弧和这一边的这个 AC 弧，这两个弧的弧度也会一样。那弧度一样，因为它在同一个圆里面，所以弧度一样的弧长度也会一样，弧的长度也会一样。这个叫做这个圆内平行线结等弧，可以吗？好，平行线结等弧，我们以前有没有看过很类似的一句话？那个平行线结等比例线段嘛，对不对？好，那所以说平行圆里面那个平行线结等比例线段必须要有三条啦。对不对？因为你才有一个比例可以说明嘛。那圆内的平行线结等弧，如果你们还有印象的话，我们在第一集里面好像有提到这件事情，就是说如果你有等弧，你就会有等弦。换句话说呢，其实你在圆里面这样子两条平行线拉出来，你的 BD 弦和你的AC 弦也会一样，弦 BD 会等于弦 AC， 然后弧 BD 也会等于弧 AC， 写错字，OK， 好，所以这个弧会跟这个弧一样。那如果你忘记了，就是为什么等弧会对等弦，那我们可以稍微说明一下。我没有提过这件事情吗？应该有吧。在圆里面，如果有两个一样的弦，如果我说这两条弦是一样长的，那因为他们都会用一样的半径嘛，所以我半径画不同颜色，而且我的半径画的我用粉红色点，我这四条半径是一样的嘛，根据枢纽定理对，根据枢纽定理，枢纽定理还记得吗？它跟大角对大边不一样，枢纽定理呢，它是透过这个我们在两个不同三角形里面比，然后如果我这两个三角形里面这两边一样，这两边也一样，它不需要是等腰的，就是说你如果有两个三角形，顺便复习一下枢纽定理，如果我这样子的在这一边跟这一边，还有一个也是这样子，我长的跟长的一样长，短的跟短的一样长，那么在这两个三角形里面呢，开角越大的那一个，它所对到的这个第三边也会越长，
那么同样的，那一样哈，就是说，如果第三边越长，对的开角就会越大；越短的第三边，对的开角就越小。所以说，在这个圆里面，因为它这边跟这边一样，这边跟这边一样，所以根据枢纽定理，你可以发现哈，这一条弦会跟这一条弦一，如果这条弦跟这条弦一样的话，这是我们的题目嘛？那么它们对过来的时候，这一个角就会跟这个角一样大。那么所对弧就会一样。我再说一次，根据枢纽定理，在三角形 AOB 和三角形 COD 中，题目已经告诉你 AB 弦等于 C 弦了。那么根据枢纽定理，这两个三角形里面，因为这边等于这边，这边等于这边，所以当这两个弦又一样的时候，那这两个角就会一样大，或者你可以干脆正全等，不一定要用枢纽定理，你也可以正全等。那正出来，你就会发现这两个角一样大，这两个角一样大的话呢，它们所对弧就会一样大。那这个就是，等弧就会对等弦，等弦也会对等弧，这样子。所以说，这是这一题，我们还没正呢，不是说写完这样就算了，我直接宣告它，这个平行线就是会截等弧。不是这样子，我们还没证。那证明这一点，那证明这一点其实很简单呐。重要的就是说，你看像我们学几何也是一样嘛，你一路上过来，你的想法都是有推论的，都有概念、有整理的这样子，然后适当的练习，其实就不会很难了。来，我们要做一条辅助线，这个连接。BC。那么角 ABC， 角 ABC 就会等于角这个朱CB， why 为什么？内错角了。那如果你要写的，因为 AB 平行于 CD 这样子，好，那基本上因为这个原因是题目给的，题目给的，所以其实不写也不是说不行啊，还是可以啦，老师一定会知道你知道为什么的，所以是我的话就没有差。那所以说我就可以知道刚才，等一下哈，这个角跟这个角是一样大的，那么他们既然圆周角一样大嘛，所对弧都是圆周角的一倍啊，就是两倍啦，两倍乘以二嘛，所以 AC 弧等于两倍角 ABC 等于两倍角朱 CB 等于 B 朱弧，这样就证完啦。好，然后在这堂课我们还要再介绍一件事情，这件事情很重要，就是过圆外一点 P 做出圆的切线，要怎么做呢？我们在上一章就是教到切线的时候有做那个在圆上取一点 A， 过 A 点做圆的切线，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啦。那在这里呢，我们这个点跑到圆外去了，那为什么这一题要拉到这里来做，就是因为这个做图的方式在前一章我们其实没有办法教你做，要运用到我们刚才不久前教的知识，大家来想想看该怎么做。下面有另外一题也是一样，想一下，我现在有一个长方形 ABCD 啦，然后以它的长宽分别做了两个正方形，也就是说这个是长方形，然后用这一段产生一个正方形甲，用这一段产生一个正方形乙。他说如果这个圆的半径是 3.5， 问你甲乙两个面积和是多少，想一下啦，这个也是很简单哦。来，按个暂停，按个暂停想一下哦。 OK， 那么如果你没有按暂停的话，最好自己想想看哦。那如果你按了暂停的话呢，我们现在就直接来解它哦。过圆外一点 P 怎么做圆的切线呢？我们先模拟，先不做，模拟一下我要完成这个任务我会看到什么，我会看到一个圆，然后我会看到圆外有一点，对不对？
员外的这一点呢，他对这个圆做了切线哦。然后很重要，就是我相信大部分的人都知道了啦，就是半径连到切线是直角嘛，对不对？不过然后咧，我想我要怎么产生这两条切线呢？我说如果产生了之后会看到这样子嘛，那我要怎么产生呢？那又为什么我们一定要教到这个时候才能做呢？哦，那就是因为我要取得这两点，这两点会落在哪里？这两点会落在哪里？这两点会落在夹直角，对吗？与哦，来哦，与 O P 夹直角。与两点夹直角怎么样？怎么做？哦，我们刚才说完，就是要以 OP 为直径，画圆。可以吗？所以说我们要做的就是把 OP 连起来。把 OP 连起来之后呢，用它当直径，这个不见得是圆心哦，不要拿这点当圆心哦。所以你要画，用它当直径画圆，你这个图上面一定要有一个步骤，就是你要取这个中垂线哦。因为你要取中点，那你不用看你们老师的接受度啦。如果你们老师已经相信你会取中垂线，会用它当圆心画圆，你其实不一定要标号嘛，因为你重点是那个圆嘛，所以这个点叫不叫都无所谓，有没有名字都无所谓，用它当圆心画一个圆，但是就是你的尺规作图的痕迹一定要完整。好，那么这个圆呢，与原本的圆 O 会交两点，我后面就不写了，因为你们看得出来就好了。那你们假如自己在就是真的你遇到这个问题，你还是该写步骤啦，以 OP 为直径画圆，跟前圆就是跟原本的圆 O 跟圆 O 交在 AB 两点啊，那这两点就会是切线切点，所以连接 PA 和 PB 直线，我倒是有可以吗？你看它切得如此的漂亮，就代表我刚刚的那个圆画得不错。来，好，连接 PA 跟 PB 啊，则 PA PB 直线即为所求，这样就做好了。好，你如果这个时候连接 OA 和 OB， 你就会看到直角哦。可以吗？这很重要了。下面这题，下面这题就是这个刚才的知识的延伸啦，我刚刚都已经稍稍的说明了这一点哈。怎么样？重点就是说，因为这里是直角嘛，因为这里是直角，所以他说半径是 3.5， 所以直径是7嘛，所以 AB 平方哈，这个我们不要写 AB 啦。这个是直角，下面也是直角嘛，所以 B 柱平方加 C 柱平方等于7平方等于49啊。那 B 柱平方是什么 ？B 柱平方就是甲喽 ，C 柱平方就是乙喽，答案就49喽。好，那我们来看作业上的这一题哈。作业上有一题呢，这个他跟你说这里是一个直角三角形，然后说这个这边是3，这边是4，然后你现在看到一个扇形跟斜边是交在相切在一点哦，相切在一点。那问你这块扇形的面积啦，那他想要表达什么？为什么这样可以求面积呢？你要求面积哦，你看我们在
第上上一堂课就已经说明了，你要求面筋，你要需要知道什么？你要角度嘛，有90，那你还要半径啊？半径是多少？这个3，这个4，那这个半径是多少？为什么会知道半径呢？关键在于，哎，讲到半径又想到什么？切线嘛，半径嘛，其实这里是。直角，而且它是半径，对不对？那我能不能求到 AE？ 其实 大概讲解到这里，大家 就应该有会求到 AE 了。AE 就是我们前面一直在讲那个直角三角形斜边上取高，也就是所谓子母定理嘛。那你用两个方式可以求啊，三四这边的话会是5嘛。所以3×4除5就会是 AE， 为什么？因为同一个面积是3×4除2是三角形，5×AE除2也是三角形，所以3×4除5就是 AE， 所以 AE 是 2.4 的。2.4 可以吗？A 是 2.4， 那 A 是 2.4 的话呢，就这样这个面积就很好算了，因为你知道角度是90嘛，所以扇形的面积就是 2.4 的平方乘以360/90，后面那是四分之一啦。那前面这个 2.4×2.4 后面再乘四分之一，所以会变成 2.4×0.6， 因为一个4约掉了嘛，所以会变成144哈。1.44 哦，这个拍好忘了，所以是1.44拍，这就是答案，可以吗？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做对呢？好，所以他要找到这个切线的重点，你要发现切线这里直角，然后求出 2.4 的话是半径。那我们刚刚说有这个 2.4 有两个做法啦，一个是用这个3×4除5，那另外一个是利用所谓子母定理，就是这个三角形和这个三角形和这个三角形是相似的嘛，所以短骨比长骨跟短骨比长骨跟短骨比长骨的比都要一样，都是3:4，所以3:4，3:4，它会变成是9:12:16啊，然后这个3:4:5，总而言之你就去找这个比例啊，哎，对，它是3/5嘛，所以是5/12，12.4。OK， 下面这一题哈，时钟上呢，我把数字1跟7连线，再把7跟5也连线。好，他要我们把1和7还有5连起来，夹出这个角。175，我问你是几度啦？那现在你已经知道啦。这个角175它是圆周角嘛，所以圆周角是所对弧的一半，好，所以说175这个角所对的弧是从1到5，也就是4格，那整个圆是12格，所以360乘以12/5-1，故意的，其实写4就好了，那所以就是1/3啦，所以这里其实120度啦，那这个是再乘1/2，就是他要的答案，所以60度，这就是答案。好，那这一题我们是出在这个第23集的作业，那那个时候我们还没有正式的介绍圆周角，那如果你不知道圆周角你要怎么做呢，就是看你有没有积极的努力的想要去推论它，如果你很积极努力的想要去推论它的话，你也可能可以一个做法，就是你会发现诶这一条会跟这条平行啊，所以这个角会跟这个角一样，那这里就只有跨两度，跨两格的话，那12格/2就是1/6，就是60度，这样也是可以的。那我们这一集就上到这里，然后这是这一次的作业，就是我有两条弦啊，然后这是它的，这是一条弦的中垂线，这也是一条弦的中垂线，然后回答两个问题，求角一和求那个 FG 平方加 AC 平方。下面他跟你说 AB 是直径，最后问你 BC 是多长。
然后试着证明哈，这就是圆内角。我们下一章要教哈，圆内角的话，角 AMC 会是二分之一的 A 珠弧加 BC 哦，我指错哈 ，BMC 哈 ，BMC 就是写 M 的这个地方哈，它是二分之一的 BC 弧加 A 珠弧。然后这个是圆外角哈，这个角 A 它会是二分之一的 C 一弧减掉 B 珠弧。那虽然说我刚刚讲这个是下一章才教的，不过其实能够用来推论它的知识我们都已经会了，所以你们最好是可以自己先做做看，把握这个练习推论它的机会。那我们这期教到这里。